师父，这身装扮我受不了了，我要变回原来的模样。那他待会儿要来怎么办？那再变回去也不迟啊。哦，这样就舒服多了，刚刚竖着腰连喘口气都……哎，来了，快变回去。哎呀，师父，你的头好恐怖啊。头？头？头怎么了？哦，我还没变回来呢。是你呀、啊？师公，原来是你这小子，进来也不吭一声，害得我吓了一跳。夫人，哦，你，我怎么了？小子刚才看见一个道，变回去。大哥，大嫂，你的脚没变。啊，贤弟，哎，请进。这大色狼来了，真的假的呀？哎呀，骗您不是人，你本来就不是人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怎么样，够快了吧？快，简直是太快了。知道就好。